你的奔驰车的底盘是不是也发出这种嘎吱嘎吱的声音啊？尤其是颠簸或者起伏的时候，其实这种情况就是胶套损坏导致的发出的异响。我们只需要更换2个胶套就能解决问题。那么像这种情况，一般车子行驶到15万公里左右的时候，底盘胶套啊就会老化，开裂就会发生异响。当然还有一点啊，就是一定要检查这台车的一个支臂球头。如果这个上支臂的球头啊，像这台车一样啊，这个球头啊框量也特别大了，正常球头拿手去掰是很难掰动的。所以说它框量大，就代表它里头已经出现磨损了。另外，这个球头上面还有一个防尘套，这个防尘套如果要出现这种开裂、漏油，你像这台车呀，已经油都漏没了。那么像这种情况啊，就只能去更换整个上支臂的啊，因为胶套是可以单独提供的，球头啊是不单独提供的，和支臂是一体的。那像我们奔驰车辆一般会在10年左右，公里数超过15万以上，就会发出这种异响。那么这种异响就是胶套老化导致的，只需要更换单独的胶套就能解决。但像这台车一样，如果球头也出现了问题，那就必须连整个支臂一起给它换掉。那换完之后啊，基本还能行驶个10万公里左右，不成问题。我是在沈阳专修奔驰的小旭。